他是一个控制欲极强的老板，在他的电脑里装有一个秘密监控软件，可以看到每个员工的电脑在做什么。他按部门分类建立了文件夹，收集公司所有员工的电脑截图，谁在谈恋爱，谁在刷招聘网站，谁在摸鱼，他都会截图下来。像是这名员工在微信抱怨老板品行不佳，不到1个小时，老板就约谈了他，拿出一张给他打了 C 的绩效单，要求他签署主动离职协议。此前上级曾和每个员工商量轮流扛 C， 以便部门内每个员工都不会被低评级淘汰。可他没想到，刚轮到他就被开了。老板说，如果他不主动离职，就要开除他，今后他的履历背景就有污点。他抗议这违法，但老板表示，行业圈子里的公司老板他都认识，如果他不乖乖签署离职协议，他就到处唱衰他的名声，让往后再也没有人敢招他。在如此威胁之下，员工只好签署主动离职协议。老板就靠这种方式逼走了很多员工，有突如其来怀孕的，突然得了绝症的。这些人从未把秘密告知任何同事，但老板就是能迅速将他们开除。他就靠着这种科技到处作恶。不好意思啊，沈总。下次小心点。谢沈总。直到这一天，在他训话的时候，每个员工忽然同时收到邮件，发件人就是盛总。内容是一封自首信，他在信中坦诚自己窥探员工电脑长达2年，还附上了窥探截图的聊天记录作为证据。一切如此突然，大伙儿满怀敌意地盯着他看，而盛总压根不记得自己何时写过这封邮件。谁发的？啊，这个邮件谁发的？盛总，这事你得给我们解释一下吧。老板怎么能监控我们的隐私呢？连我和我老公的聊天记录都被你看了。我是来打工的，不是过来做监控的。这完全就是违法的嘛！这封邮件的确是他发的。就在昨晚，他定时编辑好了邮件，亲自点击发送。然而那时的他却不是自己，他被另一个人附身了。附身之人名叫程小时，他自出生起就有一个奇妙的能力，能够通过一张相片穿越回到拍摄者身上，经历此人拍摄后的一小段时间。之所以要穿越到这名盛总身上，是因为最近盛总违法劝退 PUA 员工的事情被一名员工在网络曝光，引发了网络热议。然而由于员工没有证据，盛总并没有受到实质影响。为了能扳倒他，程小时就通过盛总在微博上的一张自拍，利用自己的能力附身，找到了他的犯罪证据，并编辑定时发送了这封自首信。第二天，在盛总被全公司围剿的同时，程小时和伙伴就在盛总公司楼下等着警车上门。可这爽剧画面却迟迟未出现，他还是低估了盛总的资本家套路。把我打倒啊，对你们有什么好处？你们工作也丢了，是不是？小夏，你是不是每个月要还6、7千的房贷？没了工作你怎么还？小卜也是，你儿子是不是要考钢琴8级？你没了工作，当钢琴家，你连家都没了。所以说，所有的事情别冲动，都先坐下，都坐下，听我慢慢说。整件事情是我的问题，对不起，但我的初心是好的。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保证大家工作效率可以提高，工作效率提高了，公司业绩就会好，这样大家都会有好生活，不是吗？我保证，今后做的任何决定，都一定是在大家知情的情况下。3言2语就把原本嚷着要报警的员工哄得失了维权抗争的决心。不会是这盛春昭把他们都唬住了吧？我还有一招。程小时的这名伙伴叫陆光，他看向手表，没多久，快递员送货上门，来到了盛总的公司。备注还有封信，让当场读一下。哎，我们开会呢，你喊什么？必须读，不读给差评。致飓风公司全体员工，飓风公司 CEO 盛春昭盛总，为了提升大家的工作效率，以更好的状态完成加班任务，多次故意定期在桶装水里投放了一定剂量的兴奋剂，但是他一直没告诉你们。为了证明这个情况的真实性，特地购买了3种试剂，大家测一测，保留证据啊！不是啊，这事儿肯定不是这样。我早上刚喝的这样。我说平时上班时候可精神，一上地铁睡的水平，原来是这样。盛总还想去倒掉桶装水，却被员工堵截下来。我是为了谁？啊！我每天看大家工作那么辛苦，就想尽一切办法让他们工作可以更有活力。啊！
然而这一次，大伙终于不能忍了。不久之后，盛总终于被逮捕，事件得到圆满解决。陆光其实也是一个超能力者，他的能力是可以读取一张照片里在该限定环境中12小时之内发生的一切。所以在盛总自拍的那张照片里，他看见了他往公司的饮用水里倒兴奋剂，这才准备信和试纸送往公司，促使他的罪行昭告天下。这是2名超能力者联手解决的第一个事件，他们打算从此开一家照相馆，名为时光代理人，通过照片替人完成过去的未了心愿。不过，陆光对程小时设立了一个绝不能打破的原则，就是在穿越时不能改变过去的重要节点，只能在安全范围内行动。也就是说，程小时不可以操控盛总的身体直接自首，只能去改变未来的走向。这个原则是因为穿越过去的风险极大，任何不慎改变的节点都有可能酿成巨大灾害。程小时在之前的穿越中差点操控被附身者捡起地上的一瓶水，当时陆光就看见了这个节点会产生的巨大灾害。如果程小时喝了这瓶本没被动过的水，水瓶的位置会因此发生变化，加上水量变少，水瓶极易在顶楼风的影响下随意滚动。操作人员因天黑未注意到水瓶，工作时很可能踩到水瓶滑倒，没法及时控制绳索，于是绳索失控，导致做高空清洁的人失去平衡，期间不慎掉落一根钢管，正好掉入施工中的地下燃气管道，这会导致附近所有地下管道相继爆炸，最终让整座城市沦于火海。死亡是不能改变的重大节点，改变这样的节点甚至有造成世界末日的可能。拥有回到过去的超能力不等于可以为所欲为。当蝴蝶轻轻扇动翅膀，再厉害的人也无法算出未来将走向何方。所以能力者必须做到不改变过去。铁律给2人组带来难题，如何在不改变过去的前提下让未来更好一点，这就是时光代理人的使命。时光代理人真人电视剧正在热播，这是一部基于现实社会议题的奇幻作品。在近年的现实，企业对员工的防备不一定如此极端，却往往存在于隐蔽之处。合同、打卡机、业绩目标，这些机制本应是让公司管理更有效便利的方法，它自身有存在的必要，但它必须伴有人心关怀的辅助。如没有，就像许多现实中的公司一样，从制度发展为一股控制之风。在员工的角度，他们总会感到自己被当成不稳定的因素，是公司的敌人，甚至被预设为寄生虫，就好像你一不注意就会摸鱼，就会薅羊毛，就会伤害公司。在业绩的被制定里，员工也常常会感到一种被数据计算价值的感觉。如今那么多人讨厌上班，并不是厌恶做事，而是憎恶那种被规训、被防备、被工具化的感觉。花费人生一大半的时间所处的地方，自己却没有被当成活生生的有感觉、有需要、有思想的人，而是一种必须被量化、被管束、被评定 ABC 的奴隶。时光代理人不曾回避现实中的不尽人意，比如每日勤勉工作，到头来却得到一纸毫无根据的业绩评价表，明明是合理质疑，却被迫忍受高位者把自己的价值评判成一个等级符号。你的人生就是个 C。但人的价值如何能被一纸评判、一家之言盖棺定论？剧中的员工拿起手机拍下自白视频，告发恶人给予的不公待遇。这种微小的起身是一个引子，是从自己先看见自己，从而摆脱冷漠的资本规则的重要一步。最终，他的行动牵动了沉静的湖面，泛起涟漪，让无数个有相同遭遇的人结成同盟，迫使作恶的高位者偃旗息鼓。因有超能力相助，公道到来的过程在剧中不至于太艰辛。这当然是一种幻想，却也寄托着世人对现实的美好期待：公正、尊重、老有所得。还有最简单也最难的，被还原为人。